地理主题的五大可视化功能介绍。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WordPress 创业的 Jack。我们现在聊一聊地理主题最著名的可视化拖拽功能到底有哪一些特色。第一点就是整个过程中不用任何代码，你通过拖拽和创建模块的这个过程呢，就可以把一个页面给做出来了，非常简单。小白通过地理主题官网的一些教程，或者说我们 WordPress 花园上面的教程，就是可以立刻学会的，你连程序员连设计师都不需要，就自己做就好了。第二点呢，是你在做网站的时候，你可以直接在这个网页中修改文本，也不用所谓的前台跟后台，就是所见即所得。你在网页上改完文本之后直接保存，那网页上的文本也就是你的改过的文本了，就是非常方便，非常直观。第三种就是地理主题的每一个模块它都有很多设计选项，如果说你买好了地理主题之后，你再用地理主题模块在编辑的时候，你可以打开它的那个模块选项，你会有很多这种一二三四五六的这样的选项，你通过勾选这勾选那就可以改变你的这个网页中的一些模块的风格，你就常规就知道了。第四个特色就是地理主题呢是可以定制手机端、平板端和这个电脑端的样式的，而且是可以分别独立定制。比如说你有一个幻灯片在手机端是这么小，在电脑端是这么大，然后呢在这个字体上面有一些不同的一些调整，你在地理主题中是可以很轻松实现的，就是之后的话可以让你的这个网站访客，无论是手机访问也好，电脑访问也好，都可以完美的观看你网站上的内容。第五点也是非常省时间的一点，就是地理主题可以直接导入别人已经做好的页面，你只用在别人现成的页面中改一改你的一些文字啊图片，就可以立刻做出一个网页了。我们最快的一个设计师，他熟练的话在5分钟之内就可以把一个页面给做出来。你想看别人做一个页面基本上要一天两天，但是用地理主题的话5分钟就可以搞定了。好的，我们今天就聊5点地理主题的可视化拖拽的一些特色。如果说你在用 WordPress 的地理主题过程中遇到的问题的话呢，也欢迎在评论区下面给我们留言，我们可以跟大家一起讨论一下。我们 WordPress 花园官网上有很多地理的教程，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反正呢是非常简单，非常容易上手，特别是符合新手小白在刚入门使用的这个情况。关注我们 WordPress 花园，定期分享一些 WordPress 相关的海外推广营销小技巧。我们下期节目再见。